大家好，今天这期视频呢是这个2021年的12月30日给大家录制的啊。那么这期视频呢，由于家里头断网了，那今天肯定传不上去了，那只能是明后天来网啊再给大家传。那今天这期视频我想聊什么呢？我就聊这个断网，就是我家简简单单的断网这个小事儿就可以折射出来什么中国的这个商业的一个环境，或者是说，你可以看出来，这个中国的一部分商家，他很丑陋，对吧？或者是说，这种行业的一个监管非常的不到位，或者是说无序，就是这样。你不要以为这个，就是一个断网啊，就是一个特别小的一个小事，什么简简单单的，但是啊，就是这些发生在咱们身边周围的半径不超过2米的这个小事儿，影响我们是非常严重的，或者是说影响我们一生，对吧？因为每天柴米油盐酱醋茶这些东西，你都是需要的，包括这个网络。那现在这个世界没有网络都非常的不自在，谁能活得了啊？所以这个事情今天我拿出来和大家说一说啊。我不知道大家了不了解啊，我家没有办那个宽带啊，没有办那个宽带，我是办的叫移动 WiFi，就是这个啊，就这移动 WiFi，就你拿出去就可以，就是上网了，就是这样。它类似于什么呢？就是咱们开个世纪啊，开个热点的，就类似于这种这种上网的一个速度。因为我对上网速度也没有什么太多的一个要求啊，就能上个网，浏览个网页。啊，就是上传个视频，哪怕慢一点也无所谓啊，因为，我不太在意这个，不需要特别快，我也不打游戏。完我每天就用它。最近发生了一个什么事儿？其实一直也有，就多多少少都有啊，就是这个移动信号的这不稳定啊，这个也是可以理解的，对吧？你有时候中国移动相对来讲也偶尔啊会有点事儿，但这个无所谓，你偶尔有点事儿都可以理解。啊，运营维护啊，系统改造啊，升级啊，这个那个的。但是啊，就是它这个随身 WiFi，我这个叫华正翼上的啊，现在并入到叫飞猫的，它这个随身 WiFi 涉及这种虚假宣传的一个事情。啊，我看它这个行业普遍存在这种现象，这个类似于像什么呢？就像薇娅，像李佳琦，或者像范冰冰。啊，或者是这个郑爽，就他们这个行业里头啊，就偷税漏税，或者是说有很多需要的整改的地方。我最近看李佳琦需要整改了，不知道具体到底怎么回事啊，所以也下架了，还怎么地的？完了，那薇娅是被收拾了，对吧？她这个也是这个，偷税漏税。完了，还有郑爽啊，还有这个范冰冰啊，就这些，反正一溜十三招，就这些人。你像林心如那工作室不都关了吗？不搁大陆可能干活了是吧？不搁大陆弄了，风声不好撤了。那这个挺搞怪的，这个表明什么？就是这个行业监管的不到位。你包括直播带货呀，你包括演艺人员的税收问题呀。那我也在想，你说在美国有人敢逃税吗？是不是？那美国逃税是什么样的一个惩罚的一个措施，会存在这种大面积逃税的一种现象吗？我还真没有听说。如果你比如说在中国都社会主义好吗？如果要是有美国什么逃税啊、偷税啊、漏税，那给铺天盖地的报，那是锣鼓喧天、鞭炮齐鸣的，就看人家不好的地方，放大看，拿放大镜使劲看。也好的地方一点不说，为啥呢？心虚，怕自己显得自己特别的低端，是吧？怕显得自己这个人口这个素质啊，或者是说人民的这个生活福祉啊，特别的低，所以说不敢。哎，这个就是这中国目前的一个现状，恶心透了，恶心透了。那咱们接着说这个移动 WiFi 的事儿。所有的，我认为啊，现在99%的这个移动 WiFi 都涉及这个虚假宣传的一个事情啊，
就是他一涨就跟你说，哎，月享9000G 流量，啊，9000G 流量，我认为达不到，啊，你怎么用都用不到，对吧？啊，它就是一个噱头，再一个它会跟你玩猫腻，你用多了它就给你限速，它不按它承诺的那个去做啊。那其他的，我以前用过一个，就是，这个移动 WiFi，还真就没那个，还真就没出现过问题啊。完了之后，我通过那个我接触到这个移动 WiFi，那可能是那1%，我遇到的还是相对不错的啊。完了之后，我就开始就是用这个华正易上，因为那个就是坏了嘛。完了后来我看他家这个评价相对来讲还可以，完了买了一个这个试试看啊，在这个京东自营买的，当时这个设备花了将近200块钱，完了网呢一年是500块钱，就是这样，就是方便嘛，就图它这个方便，因为我原来就这个工作不来回这个出门啊或者是办公啊什么的，就这些东西，所以就买了它，相对来讲能够方便点，就这样。但这家绝对是有问题的啊！这家绝对是有问题的，怎么回事呢？他那个网页上面宣传说每天是给50G 流量，完了一个月是30天，说是1500G。但是啊，我看很多人去反映，你只要用到20个G 就给你限速了，完了。早点，如果你用的多了，早点明目就说你说是商业用途，恶意这个，怎么说恶意下载？你比如说这一回啊，我遇到的事儿就是这个华正易上啊，就他家，我下点网课，每个网课啊就是200兆左右啊，每个网课200兆左右，我能下了10个吧。啊，下的不到10个啊，不到10个，因为它之间就给我限速了，我可能下到第4、5个啊，就给我限速了。那也就是说什么呢？我连一个4、5个，也就1个G 的一个流量了，他每天给我50个，我每天也就用十几个这个 G 的一个流量啊，家里人还都用，就这种情况，根本都达不到他这个50G。但是就即便这样，也比我往常能稍微用的多点，就是这个月啊，那可能每天能多用个1个G、2个G 的，啊，就是这样，完了这个月就多用了，但是这就不行了，就开始给你这个限速了，就不让你用了。它最恶心的是哪一点呢？就是它不告诉你什么算违规，哎，什么算违规？哎，这个特别有意思啊。怎么说呢？我问他了，我说那什么样的算这个恶意下载或者什么商业用途？你跟我解释一下，我怎么商业用途了？那比如说我上班，我跟公司我联系个事儿什么的，也叫商业用途吗？因为我挣钱了，因为我要继续挣钱，啊，我就是商业用途，你不开玩笑吗？逗死我了，是吧？我跟同事聊个天儿，那也叫商业用途吗？啊，但是这沟通的是工作相关的一些事宜啊，这个就非常的搞怪，你没有办法证明我是商业用途，你唯一能够证明的就是我流量用多了，那你以流量用的多少来判断我是否为商业用途吗？这个显然不对。完了，这家存在这个事情啊，完了我调查了一下，我就是看了一下其他的啊，也同样存在。那我之前用的那个。叫什么什么魔方啊？我记不太清了。那个不存在这个问题，为什么？因为他每天给的流量特别少，啊，每天那个钱是每天给10个G 还是15个G，我有点忘了，跟这个50G 的一个宣称是大相径庭。但是呢，费用也不低。这那个因为什么？因为我这个钱可能花到位了，所以说我随便去下载，从来都没有说过任何的一个不字。但是这个华正易上这家就不可以了，那这个他打着这种旗号说每天给你50个G 的流量的一个旗号，但是当你真正的用到了，你都别说用到50G，就用到20来个G 就不行了，就开始给你整了。他家有2个品牌，还有一个叫飞猫，
同样的一个道理，啊，两个品牌，一个叫飞毛，一个叫华正逸尚，这两个，我希望大家以后不要去这个使用它，或者是说，如果你假如说，用的多的话，你每个月流量用的多的话，千万不要，啊，因为它会，如果你用的太多，就是会给你限速，那可能每天你要用个5个G，有可能不给你，有可能不给你限速，啊，但当然它这个评价规则咱们不知道。那谁用谁倒霉呗，是吧？你下点什么东西，或者是你传个什么资料，上传呢下载呀就不行，啊，他现在就是开始这么玩了。那这个折射出了什么？经营的一个不诚信。你比如说，你假如说啊，你说怎么说呢？你为了什么贷款，是吧？说恶意下载能够挤占贷款。那你限制一下贷款就可以了。你比如说每个人上网速度是，比如说2兆，那你就限制在2兆就可以，3兆就可以。那跟我下载不下载有一毛钱关系，跟我用的流量有一毛钱关系，因为流量你已经告诉给我了是50个 G 嘛。你可以限制这个速度，但是你不能说那个把人家就不让人上网了。由于我下载了之后就给我停网了，这就不让用了，这个月就不让用了。完了，他说是电信商的作为，说是什么移动什么谁个电信商，其实不是电信商，就是他这个华正逸尚就是他家的一个作为啊，说什么商业用途啊，这找个巧立个名目就开始啊，商业用途说的真好，他没有标准。那什么算商业？什么又不算商业？对吧？你怎么去判断？那就是他认为你用的多了就算商业，用的少了就不算商业。这个事儿不是说发生在我一个人身上啊，也发生在很多的人身上。我现在回去查了一下那个评论啊，里头也有很多的人去反映。但是有意思在哪里呢？就如果有很多人反映这个问题，他会把这个产品下架，再重新上一个产品。完了，评论区相对来讲再刷刷单就可以了。那这个确实非常的恶心，就是他家干的事儿，这个华正逸尚干的事儿，这个品牌特别差啊。还有那个飞猫，他们两个是一家，所以这个就是不诚信。那我也在想啊。你说他不给你标准啊，简简单单的这一个，就是用的多了就说你这个流量超了，这个叫什么？没有规则，无序，虚假宣传啊！他在宣传页面上写下载能够达到多少多少个兆啊，非常说你下一个高清视频啊，2分钟就下完了。你看，你不告诉可以下载吗？逗死我了啊！你宣传页面上说可以下载高清视频。完了，我下了，你告我，我下的还不是高清视频，完了你告我恶意下的，我下一个高清视频可能都给1个 G、2个 G 或者3个 G，那我再下点这个网课加一起还没超，也就1个 G 吧，你就说我恶意，所以说这个完全就是一个最终解释权在他这里，这就属于什么商业欺诈，或者是说这种商业的一个欺骗。这个事情，不知道大家发现没有，跟某些东西非常的相似。你如果这个东西要是，要是到法律层面，大家想一想，生活在中国的老百姓会多么的苦不堪言。如果是法律也是这么玩的话，是不是会苦不堪言？所以说，习近平主席说要依法治国嘛。要体现宪法精神，体现宪法35条的言论自由的一个精神，出版自由，啊，结社自由，对吧？要是你要是假如说，你说给我了，你说给我50个 G 流量，我用15个 G 你就限制我，就说我恶意的，这叫什么玩法呢？对吧？你说你给我言论自由，但我发表了言论，
啊，我发表了一下我对政治的一个看法，你就禁言我，你就和谐我，你就封杀我，这个体现宪法精神了吗？这个体现过这个法治精神了吗？这个是正常的国家应该有的吗？这个是民主，全过程民主国家应该有的吗？你不全过程民主吗？这牛逼坏了，对吧？所以说，我相信咱们国家应该是啊，全过程民主应该是给这个公民言论自由的，那不会像华盛顿这家这么烂啊！我对我们国家的党啊和人民呢、啊，还有这个政府啊，我是有信心的。虽然在人民里头，这个傻逼也比较多，是吧？啊，但是我对党和国家啊，我还是有信心的。因为没有选择嘛，那没信心你也没办法，啊，没办法，啊，老美也没办法，都没办法，所以说就是这样，那只能有信心，啊，就一个选择，你必须选择，啊，如果要投票的话，我说那要有选择的话，我估计那结果有意思了，是吧？没有选择，那就这样，那你就支持拥护就完你不支持不拥护不好使。所以我支持我用户，就是这样。那你说一个国家的法律，如果要是任意的曲解的话，或者是说写着，但是不给你执行，给你巧立名目，不符合他的意志了就开始弄你，不符合他的意志了就开始整你，不符合他的利益了就开始说你什么恶意商业的一个下载，就像华正义上这家。这个移动 WiFi 这样，那中国的这个企业家有企业家精神吗？有吗？没有吧？那换句话说啊，我认为这个东西监管层是有很大责任的，监管层其他责任他也有的是啊，他也不是说就这个差，但这个责任他是，我就觉得他应该负起他的责任。我并不是说这什么啊，我并不是说这个非得赖企业，企业当然有责任的，因为它无序竞争嘛，都虚假宣传，那家宣传3000G 一个月，那我就得宣传，要不然我东西卖不出去，对吧？我告诉人家，我天天肯定20个G 保证给你，但是就是20个G，你随便下载随便用，但是人家一合计，哎，那个宣称一天给100个，啊，100个G 比这多5倍，那都买那个了，是吧？但实际他不给你。所以说，这个商家为了避免我吃亏，我也虚假宣传，咱们都假，都假，我行业都乱，没有人去管，是吧？没有人去管，全是虚伪的，全是虚假宣传。这就是京东自营卖的东西，叫华正义上，是吧？华正义上，所以说他涉嫌欺诈啊，或者是说涉嫌这种欺骗，好，过度宣传，肯定是虚假宣传的，不是过度啊，虚假，而且是故意而为之。好了，那今天这些视频呢，就是我对于这种秩序的一个看法。所以说，你生活在一个有秩序的国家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人是非常幸福的，因为讲理。法律是最讲理的一个东西，因为什么？因为法律体现的是国民的道德水平，体现的是国民的意志，或者是说国民对于这个社会公序良俗的一个看法。啊，要不然为什么中国会有死刑它能不能体现中国老百姓的一个意志？当然有这个方面的一个原因。你像比如说欧美。取消死刑制度了，其实中国的老百姓是不理解你像中国老百姓就是杀人偿命，欠债还钱，天经地义。所以说中国没有废除死刑，这是什么？这是体现人民的一个意志，可以理解。所以你比如说欧美啊，说中国有死刑制度啊，违反什么人权的这个，在这个法律的一个方面，我认为，没什么必要去这么说。那每个国法律如果是体现人民的一个意志的话，那这个就是
各国有各国的国情啊，没有必要去干涉，是吧？啊，你要是比如说欧美国家指责这个，我认为没有必要。那现在好像也不怎么指责了吧？我没看那个 BBC 啊，或者哪儿美国呀，那什么《纽约时报》天天报这玩意儿，都报什么新疆这个事儿，是吧？西藏啊、新疆、香港一般，台湾一般报这个事儿，没有指责这个死刑这个制度的。所以说这个是死刑。那还有很多很多的这个东西，大家自己去想。包括什么法律啊，包括商业环境啊。其实啊，有商家的责任，但是我认为监管层的责任更大。你像那个前两天那个保，那个是奔驰女吧，坐在这个奔驰机盖子上边哭。我就在想啊，你说这个奔驰如果在德国，在美国，在欧洲或者是北美，他能不能这样呢？他会不会把这个乘客逼到那个机盖子上去痛哭流涕呢？我不知道啊，因为我不太了解这个欧美的相关的一些法律，但是我知道那个美国有个老太太，因为麦当劳那个买了一杯热饮，上面没有说这个特别烫嘴。完了，一下洒腿上了，造成烫伤了，完了给赔了天价的一个罚款，赔了多少我记不得了，是几百万美元呢，还是多少万？反正赔的是这个后半辈子啥也不干了，对吧？就喝那一杯咖啡，就有人给养老了，麦当劳公司负责给他养老了，啊，这辈子都管。完了以后，麦当劳公司那个每个热饮那个杯上都写我这玩意儿烫啊，你注意点，就是这样。完了，还有相关的一些法律，你比如说这个拖地，地不湿吗？完了立个牌儿啊，地湿地滑，请慢走，啊，注意安全，不立那牌儿，哎，曾经就被罚过。这都是美国的一些法律啊，这历史上也都有，包括惩罚性赔款啊什么的，这些那些，这个那个你就是这样。所以，当然了，我现在我并没有说是说什么好啊，或者是不好啊，是吧？我并没有说又现在又开始举美国例子，美国什么都好，我并没有这个意思啊。我就是以前了解过有这种例子啊，美国的法律有这种例子啊，我觉得这种例子非常的不错所以说可不可以借鉴呢？啊，人家说了，那欧美法系跟咱大陆法系不一样啊，大陆法。我跟你说，大陆法系就那个等啊，这个那个的，能解决老多问题了。他想解决，全能用那个等给你解决了，都能找着道的。所以说，就看愿不愿意整。你哎，我这么说，咱们聊一个闲，就是闲的话题啊。当局说要整这个整顿教育行业，是不是一纸公文让所有的这个 K-12 的教育？对吧？K-12是小学到初中的一个教育，全废了，所有的这个头牌，对吧？头牌企业、龙头企业立马腰斩50%股价，继续腰斩50%股价，连续腰斩，天天斩，天天斩，啊，这股价掉了10倍、20倍、30倍、40倍、50倍，就差那破产了，啊，基本上跟破产也没有什么太大的这个区别，狠不狠？狠，解决没解决这个教育补课班天价啊？补课班的问题解决了，企业没了啊，补课班没了，所以说不敢要天价了，从源头上解决了，是吧？非常牛，双减，非常牛，这个能不能解决呢？想解决，咳嗽一声，我告诉你说，假如说因为我这个视频啊，我这视频如果火爆了啊，我告诉你，华正以上能给我什么解决方法？如果接受这个广泛的一个关注，媒体的一个监督或者怎么样的，他肯定会过来找我公关，跟我私聊，啊，就是说小宁啊，你随便用啊，你是永远不限速，愿意下啥下啥啊，就你可以随便整，是吧？完了，其他的人呢，啊，还那样，就是还像我原来那个遭遇，就我好使了，
因为什么？我得到了媒体的关注，我这个视频转载的量啊，影响方面比较大，完他去整改去了，我完事儿了，其他人还是那个色赖，啊，对待其他的这个顾客还那样，不会有本质的一个变化。他解决什么？他解决提出问题的人，他可以给你好处、甜头，是吧？蓝金黄啊，都可以给你。弄你是吧？给你解决了，完了呢，其他的人还傻了吧唧的被这个欺骗。我相信中国企业大部分都这么干，上行下效嘛，是吧？跟谁挺像，大家自己去联想，像不像？像不像？都是这么一个操作手法。所以说，华正衣裳这个品牌和它这个母公司叫飞猫，不是一个诚信的商家，它没有规则，没有规章制度。就比如说，你说我这个商业用途，或者是说恶意下载，我怎么恶意了？我下两个网课，我学习，对不？不行吗？我学习学习法律相关知识，我学习学习什么这个那个的，我还指着为咱们国家这个法律事业做贡献呢，我还指着为我们国家这个各个行业做贡献，我还学学日语什么的，对吧？咱们亲切友好的跟日本人进行交流，我这不都需要网吗？那怎么呢？这叫恶意的商业用途啊！你搞笑吗？你根本你没有办法去证明我是商业用途啊，我是学习，而不是说商业用途，所以这是没有诚信的商家，没有诚信的商家就应该给他严刑峻法，说白了就弄他，弄到他破产为止。这是我对于没有诚信商家的一个态度，零容忍。包括奔驰，对吧？这外国公司又怎么样呢？你看来中国了，不也是做？那女的给女的，得给那小姑娘逼到那奔驰车上哭去了吗？哇哇拍膝盖子，我怎么了？受到了我这么多年的教育，受到了奇耻大辱，是吧？这证明什么？你没有一个良好的法治环境，你没有良好的行业的一个监管措施。外国的公司来中国，他也中国化，他也不会说是给你。按照他们国家的，或者是说按照就是有法治的这个国家的相关的法律法规去处理问题，因为他来了已经中国化了。你只要能商人是逐利的嘛，只要我有利润了就可以了，商人是逐利的。我看以前有那个中国社科院吧，还是那个就咱们国家的智库吧，相关人员说。说企业都是逐利的，但是啊，并不是那样。咱们那是学的那个欧洲的，或者是说那个美国的那些那个经济学教授的一些观点，说商人都是逐利的。但是呢，你看现在企业家都有企业家精神，要怎么打造什么和谐社会呀，或者是说贡献社会。我觉得说那个屁嗑没有用，就那个哎啊那个好像叫啥来着？那人挺有名。啊，就好像跟那个咱们国家那个经济学叫什么什么联呢，都挺有名的，反正我记不住了啊，我这记人名现在差，所以说就是那些智库那帮人，就咱们国家那些人，有相关的一些人就说的，就跟那个叫什么联的那个是一个级别的，完了我就听一听。说中国企业家有企业家精神，不是逐利的，屁话啊，纯粹是屁话。我认为所有企业家都是逐利的，没有一个不是，要不然他怎么生存呢？化缘去啊。所以说企业家逐利是天然的，是非常正确的。而且你别跟我告我这企业家信佛了，信基督教了，我这乐善好施，滚一边拉去。个别现象不予采纳。对吧？那是个例，那就像飞机似的，你坐飞机还能失事呢，万分之几的概率咋不坐了？
那企业家万分之一有一个那样的，怎么的？企业家都是那样的？说那个屁话，对吧？这咱国家的智库，什么中国社科院的教授也说这个屁话。所以说，教授那张嘴，他有时候是人，有时候他是事儿，啊，说那个玩意儿嘛，也经不起推敲。所以，任何资本家都是逐利的，就是你逐利的同时，你一定要负起你的一个责任，什么责任？产品不要虚假的一个责任，不要恶意经营垄断的一个责任，这就可以了。你不要把这个行业搞坏，你负起这种行业责任，基于一个人的起码的道德良知的一个责任就可以了，不用你捐多少多少款，你把你产品弄好了就行。就像这华盛顿还说自己多公益呢，滚一边打下去，你就把你产品服务能做好就不错了，你就对得起广大人民了。啊，你捐多少钱有什么用啊？有什么用啊？你捐那些钱都是搁咱们这些用户的身上偷来的，这不就是小偷行为吗？用多了就给你断网，他就节约成本了，完了去做公益去，这不是小偷吗？这有啥区别？我交网费了，但是你也不退给我，这不就小偷吗？是不是小偷？所以说，中国这些小偷公司太多，因为什么？法治、监管，它容易钻漏洞，它不健全。有时候可能把某个人搞定了，这个事儿就解决了，而不是说你得把这个管事搞定，对吧？你要管事能搞定，有法治的话，一般他官司不好搞定，对吧？你有规矩，你错了就是错了，证据链条都在那儿呢。证据都在那儿呢，存在必然的一个因果关系。你公司提供的服务，在服务存续期内，完了你恶意的这种，这就很明显吗？还用什么取证啊？我这现在就上不去网了，我钱还交着呢，这不就很明显的一个证据吗？你比如说，他欺骗我这一个人是没有多少，他号称有10万用20万用户，咱这么说啊，一个用户偷10块钱，20万用户是不是200万？对吧？一个用户偷100，20个用户2000万，20万个用户2000万。所以说，这个就是无序的一个管理，你达不到，你偏得说你那个什么，你还有。你互联网不开放，你说我互联网是开放，你没有言论自由，你说你有言论自由，啊，当然这是一种这个，当然这个我说这个啊，不是指那个我们国家，是吧？我不是指我们国家，我现在说话谨慎了，啊，我是让大家联想，啊，联想其他，你比如北朝鲜，是吧？他就这样，他说他自己有人权嘛，他宪法有30几条，是吧？35、36的，我不知道几条，也不是。人权嘛，所以说北朝鲜完蛋玩儿了，是吧？北朝鲜完蛋玩儿，那中国比他好多了，中国比他好，中国咱们有宪法35条，咱好使。那这个就是基于我这个网络不好使，我跟大家分享的。我其实我的视频就是跟大家分享我这个方圆1米2米之间的事儿，这些是贴近咱们生活的一些事情。就这些生活当中的这些小细节，才真正的影响我们啊！中南海里那些事儿影响我们吗？你要非得说影响吧，你说他制定政策的时候确实，有可能有影响，但是一般制定一个政策都也好几年，使劲想啊，是吧？使劲想制定啊，完了才能出台呀，慢慢，包括那中南海里的那些人事调动，跟咱们一点关系都没有，是吧？谁跟谁了？谁这个那个？谁有买卖？跟咱的你说有啥太大关系吗？就是这些方圆，这个不足2米之间的这个小事儿，跟咱们有直接的一个利害关系。所以说，不要天天操着中南海里那帮人的心，然后把咱自己身边的事儿解决了，中南海那事儿也就解决了，是不是？啊，中南海有什么问题是吧？你像海外一般也就操那个心。
咱们身边周围的小事都怎么都解决了，我估计什么事儿都好了，是吧？再一个，咱们国家中南海有没有问题，谁知道呢，是吧？咱也不敢说，啊，咱也就不说。还有现在就敢说的，说的那到底都是真的吗？我认为假的居多。所以说这个就是包括什么中南海呀，还有什么这个那个。我是不会去唠这种什么内部的一个问题，啊，不知道，不懂，啊，咱也不评论，啊，咱也不敢说，所以说把这个咱们周边的小事儿都解决了，就所有的事儿也就都解决了，不管是哪儿的事儿，你周边都好了，就那地方有问题，完那地方有问题了，出来没有影响了，因为啥？周边都好了，就好比把它隔离了。所以说你研究那个玩意儿呢，研究那整的像研究什么上层建筑似的，这一天全在臭氧层的讲的一天唠的。我那天去那个Clubhouse 啊，就那个听了听啊，一些海外的人聊啊，聊这个中南海事啊，聊这个张展的什么的，我一听啊，逗死我了，一帮大傻子，是真的，一帮大傻子。我就听他们聊，我那天听的好像是一个是哪儿的人呢？反正就感觉不像是这个，就是普通话说的不是特别好。我不知道这个是台湾地区的，还是哪儿的，还是南方地区的，还是哪儿的，听不出来。反正肯定不是，就是大陆这边，不是北方这边口音啊，应该是南方这边，好吧？但是他们也都是移民了，都是移民的。完聊那玩意儿给我逗坏了啊！完还请老师过来讲呢。啊，一个挺沧桑的人的一个声音讲，逗死我！分析的那个玩意儿，那稀烂啊！但是，啊，就愿意跟他听。哎，我听了两句，我拉倒吧，就算了，这水平，直接就关了，是吧？直接就关了。我有时候愿意猎奇，就好奇，我看看他们怎么扯淡。所以说，今天我想跟大家说啊。如果真的有人能够把什么中南海，或者是说，就是体制内最机密的事儿能够聊明白的话，他了解的话，他不会去 Clubhouse 给大家分享，他也不会在油管上给大家分享，对吧？一个是他不敢说，再一个是他既得利益者，他不愿意去说。你所以说就是这样，他既然能接触到那个，他就是既得利益者，对吧？或者是说他虽然接触了，但他也不敢，要不然他就废了。你大家自己去想，你去想，有那么多的什么非正常死亡，有那么多的就一照相啊，就掉悬崖里头了。就是有一些官员啊，我就在想啊，那怎么那景区旁边没安护栏吗？照个照片掉山涧里了，就你开玩笑，你逗死我了啊！完了，你发那个官方那个公告，你这歇菜啊！行了，那今天跟大家分享到这儿啊，咱们这个视频等着这个网来了，我再给大家进行上传啊。咱们明天再见啊，或者是说不定期再见吧啊。我有时间就多给大家录一录。如果要是时间比较紧的，我就尽量抽出时间啊，和大家在这个空中进行相会啊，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陪伴和支持，拜拜。